我们此生不再相见了，告辞了。我记住你，莲花清白飘。这位大姐，你才大，我收钱不收你。我收你票，那漂亮，确定想出来？确定。你自己说要出来透气的，反正还是算了，你至于大鱼吃小鱼，小妖泡大妖，这人之常情。小红书。